我讲了很多关于传统武术因为大家都在练传统武术的套路，这就造成了一个普遍的社会现象：练武术的人大多数不具备传统武术积极的能力，也就是说，传统武术积极训练带给我们的格斗搏杀的能力，我们没有学到。最近台湾有一个传统武术的老师他和我也是脸书朋友，我看了他上传的帖子，谈到他和大陆徐晓东就是有关比赛格斗的那个消息我感到这样做李老师太冲动了可能他认为自己接受了正宗的传统武术的传承，但是根据我对武术的经验和观察，目前练传统武术的人没有人可能讲的严重一点就是现在传统武术练传统武术的，尽管你练一点就积极格斗这方面的，但是真的你没有那个能力和练散打出身的徐晓东比赛的，这是真的。所以我在这劝大家，凡是你想为传统武术做一件事，那么你要静下心来，首先你要像我一样鼓鼓掌，为小东鼓掌我是非常推荐传统武术积极的，但是传统武术积极的复兴，它需要外来的冲击。MMA 进入中国大陆，这是一个唤醒传统武术的闹钟这个闹钟被 MMA 敲响这个敲响人就是徐晓东传统武术练套路长久以来，造成了人们普遍的花了大量的时间都是在套路上一小部分时间放在功力的训练上，很少有人把时间花在对打的训练。你们大家可以想一想，我们练传统武术的人有没有那个条件那个环境可以和现代竞技散打格斗的选手比赛？所以每一个人都要认真的想一想，现在徐晓东很困难，我知道他想在中国开展MMA 那个比赛的
他想在每一个城市在中国这是他的计划，也是他的梦想。我为他这个梦想叫好。我觉得 MMA 是一个非常适合传统武术积极施展的舞台。可惜我已经70岁了，如果我像台湾那位李老师一样年轻，50岁左右有一批热心传统武术积极的学生，那么我们正应该静下心来好好的训练，用传统的武术积极去迎接现代的比赛，这是完全行得通的。如果你经常观看 MMA 比赛的话，你会发现那里有好多MMA 选手，他们用的格斗技巧技术，在我们传统武术当中都可以看见。好，今天就讲到这儿。